这一到夏天啊，广东人就像约好了一样，把各种祖传的东西都拿出来了。像祖传的凉席、祖传的文藏、祖传的红鱼扇以及祖传的沈炖，没来过广东的人是想象不到这种高度统一的执行力。那为什么呢？因为广东真的太热了，难怪以前的用来流放老祖宗能传下来的都是祖宗真玄。但即便如此，有一个地方依旧是夏天的禁区——厨房，因为做饭真的是煎熬，菜都没熟，人就熟了。所以很多一肥宴主就想着能不能在厨房搞个空调呢？但摆在面前是3个难题。第一个，很多厨房内外部没有合适的安装位置；第二个，空调的滤网对厨房的油烟拦截效果一般；第三个也是最致命的，油烟机在疯狂的抽走冷风，而恰好我们又在不断的追求高风量的烟机，所以厨房装空调难度还是不小的。那是不是可以另辟蹊径做成移动式，既不占位置，放哪都能用呢？当然可以了，这就是移动空调。我也研究过，发现东宁的厨房空调刚好解决了上面3个问题。首先，它的占地面积真的非常小，整体占地面积还不到0.1平方，跟普通垃圾桶差不多大，不用打孔，不用安装外机，更不用你接排水管，插电就能用，推着就能动。尤其是省电这一块，真的给了我一个惊喜。比如我家夏天吃饭想开空调，客餐厅加上走廊、厨房将近60个平方，全靠一台3匹的柜机，光降到预定温度啊就得半小时，每天开着，电费真不是一个小数目。那用了厨房空调以后，首先就是从原来的全方位降温升级到了给大厨们定点降温。普通的空调呢是从上往下吹，但风量都比较小，可能还没吹到就被烟机给吸走了。而东宁不一样，你可以看到它的出风口更像一个风筒，通过中间的镂空提高风速，所以它的送风距离是很远的。而且因为是压缩机制冷，在启动后出风温度能迅速下降15度，实测下来隔着3米多都非常凉爽。普通空调呢就像是走直线，做的是整个空间降温，制冷效果啊都被平摊了。东宁就更加聪明，直接弯道超车，选择降低人的体感温度，相当于你装了一台空调专门对着你吹，还不受油烟机的影响，所以它可以做到用更小的体积、更低的耗电，做到了更大的风量和更快的降温速度。不光我这种大家庭啊，如果是1-2个人用它制冷，效果能更集中。等大厨们煮完饭，把线一收，推到客厅，又能给全家人带来凉爽。头部呢是上下左右各100度摇摆，这样可以把冷风送到更大的范围。我家7口人吃饭都能兼顾到，做饭1小时，吃饭半小时，每小时0.4度电，仅仅才2毛钱。而它的水箱能支持使用4个小时，满打满算也就1.6度电，还不到1块钱，比柜机、风管机都要省很多。当然有人会担心油烟问题，毕竟厨房待的时间长了，人都变油了。但拜托，它叫厨房空调，在防油烟这方面肯定是武装到牙齿的。首先，机身一共有5块60目超细孔径的金属滤网，就是为了阻隔油烟用的。机身四周呢全都是快拆快装冷水洗的，定期清洁晒干再塞回去，又是满血复活。内部的电路板也做了防油涂层，在重油污的厨房能够长时间运行。而且有一点我觉得真的很细节，它支持声控调节，比如我正在做饭腾不开手，只需要喊一句小林小林，调小风速，加上它全身上下就一根电源线，不用外接水管，也不用散热管道，你不用担心它排不了热会爆炸，因为它用的是活水浇灌降温，只需要加满水箱就可以浇到压缩机实现降温，所以它不用像普通外机那样加一个硕大无比的风扇，运行噪音也相当安静了。在目前大部分户型都不支持厨房安装挂机空调的前提下，选择移动的厨房空调效果反而会更好。